好了，画笔了解完了，咱们来了解一下下面的铅笔工具。在这里的铅笔呢，大家千万不要误解为它能画出类似于现实中这样铅笔的效果啊，它不是这样的。铅笔工具画出来的线呢，它都是带锯齿的。那关于锯齿，咱们讲选区工具的时候也讲过了。带锯齿的图形边缘，它是没有经过柔和处理的，那它的作用也非常大。比如说在做界面呢，或者做像素画的时候，经常会用到。那关于铅笔它如何设置和使用，我呢就不细讲了，因为它的选项啊，大家看它跟画笔基本上是一样的。那也包括我们后面要讲到的橡皮擦工具，也是一样的道理。它们的调节方法呢，还有笔触的设置啊，都和我们所讲的画笔的设置都是一样的。那我们接下来再来看看，就是橡皮擦，这里可以找到一个像橡皮块一样的图标，那这就是橡皮工具，它的快捷键呢是 Eraser。我们点击它看一下，它的使用方法跟画笔一样。我们看选项栏基本上差不多，然后右击这里呢也是一样都是这些设置。橡皮擦呢是擦除涂层上的像素，我们可以来试一下。就像这样。那涂层上的像素被擦掉之后呢，涂层的这一块区域呢就变成透明的了，那透出了透明的网格。橡皮擦工具它看上去很美，其实呢我们几乎是不用它，因为我们后面要学习蒙版。那学会蒙版之后呢，那基本上就和橡皮擦工具说拜拜了那我们为什么还要在这里学它呢？这个还是学一下吧，因为有些时候一些不重要的还有临时性的工作，那也可能不值当的用蒙版，那个时候就可以用橡皮擦擦擦了事大家呢有所了解就可以了。好，我们再来了解一下下面的这个工具，背景橡皮擦工具。背景橡皮擦呢，它属于是一种特殊的橡皮擦它能够智能的识别图像的边缘，然后呢可以擦除这些边缘以外的这个背景，得到主体图像。那关于这个工具，我简单的演示一下，因为我们只要学会画笔，学会通道蒙版，学会快速选择工具，还有钢笔路径，然后就是什么样的图呢都能够抠出来，而且是无损原图的，可调节的。那这个橡皮擦什么的，看一下演示了解一下就可以了。这个过程中按着鼠标不松就可以这样一直擦下去。当我们松开鼠标，也可以来继续擦除。这样。那一定要保证这个小十字光标呢，要留在背景上不要画到主体上。就像这样，一点一点的这样呢，这个标志的边缘基本上就擦出来了。最后一个橡皮擦工具叫做魔术橡皮擦工具。既然是魔术橡皮擦，我们就可以把它跟魔棒联系起来。它都带魔字我们点击它看一下，你看它的选项栏什么的，我们前面也都见过。那我们需要做的呢，只需要就是点一下就可以了。比如说我想删掉这个字的前面那就在这上面点一下，这样它自动就把这个相同颜色的区域呢都擦除掉了。当然我们完全可以使用魔棒工具，来选择这个字面上的区域，然后用 Delete 键来删除像素也能达到这个效果，这个都是一样的，是吧？大家活学活用就可以了。在画笔工具那个叠加工具下面呢，这里就有一个颜色替换工具。这个工具的用法，那就是直接在画面上来画，那么画到哪儿了，这颜色呢就替换哪儿的颜色。那这个阿凡达它这个皮肤是蓝色的，咱给它把这个颜色呢替换成紫色，这样就选这个紫色。那么我们就拿这个画笔呢在这个皮肤上画就可以了，然后画一下，这样这个颜色就改变了，是吧？那还可以来调节画笔的
这个选项。那现在这个是非常硬的画笔啊，我可以调的柔和一些，把硬度降低，降到最低。画笔大小呢也可以调整一下。另外还可以调节这个角度圆度还可以结合这个压感笔这些东西。就这样，我简单的画了一下，就把这个颜色就改了。那么这里呢有模式，这个模式里面有下拉菜单，那这里就很重要。那选项里面有色相、饱和度、颜色、明度，把它改成色相模式。那这个时候我们替换的颜色呢，就是对这个图像上原有的颜色来改变色相改变它现有的色相，而不改变它的饱和度和明度我就不多画了。那我们现在返回一下，换一种。如果是饱和度呢，那就是使用我们选择的颜色的饱和度呢来进行替换。比如我们选择一个饱和度非常艳的，我们把这儿顶到头这个什么颜色都无所谓，就比如说这个绿色顶到头，这样饱和度其实是非常的高的比如看这里的 S 值，100%的 S 值，点击确定，然后来画。那这个时候画上去的颜色，替换上的颜色呢并不是绿色，而是饱和度增强，饱和度呢非常强的蓝色对它现有的颜色呢来增加饱和度，来替换上这个新的饱和度的颜色。那明度呢就是根据这个颜色的明度就是这个 B 值用比较暗的颜色替换的话呢，这个颜色都变暗了这明显的变暗了用比较亮的颜色再替换呢这就变亮了。那再来看这里有取样，这些取样呢就是代表着来选取这个颜色的范围。那第一项是连续取样，连续取样就是我替换颜色，那可以把它改成色相。那我替换颜色呢，就是点到哪儿就取哪儿的样。那比如我点这个肤色，那直接呢就来替换肤色的颜色。那如果我来点这个黄眼球呢就是来替换黄眼球的颜色。而且只要鼠标不松，呢也能够把这个黄眼球呢一起来替换掉所有的颜色呢都可以来替换掉，这个就是连续的来取样。那再来看后面这里第二个呢就是一次取样，我们选择它取样一次。如果我们在这个画面上呢就是点一下这个鼠标，那么替换的颜色呢就是这个鼠标第一次点的这个颜色。但是这个替换的过程呢是不能松开鼠标的，因为你松开鼠标再点第二次的时候呢，它又是来取的新的这个取样了。咱们这个现在容差这个非常的高，容差高了的话，同类色这个范围非常的广，效果不明显。我们把这个容差降低一点降低一点，然后就使用这个一次取样。我们在这个画面上点一下，比如想替换这个蓝色深蓝色的条纹，我们就把第一次点击的这个地方呢放在深蓝色的这个条纹上，点一下，不松开鼠标，不松鼠标这个左键，然后呢开始来替换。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只要类似于这种深蓝色的这个颜色呢就被替换了。但因为容差非常的小它这个替换的区域是非常的窄的只有近似于这个颜色的地方呢被替换掉了。除非我们现在松开了鼠标，再来在这个黄色的眼睛上点一下这个是又重新取了一次样再来画这个取样的范围有点太窄了眼睛只有一点点变绿了这边这个的这个取样的颜色太窄了，这个容差值太小了稍微大一点的话这个范围就大了还是用这个点一下，不松开鼠标，它可以替换这些蓝色。
那么下面的这个黄色呢，这是不受影响的啊，这就是两种取样的这个区别。再来看后面第3种取样的方法啊，就是背景色板，这个就比较简单。我们选择背景色板呢，就可以来只替换背景色啊，设定好一种背景色，只替换背景色的区域。咱们来看一下这个例子啊，这有2组图形，通过这2组图形呢，来了解一下这个限制。那我们先来看第一种情况是不连续。不连续是什么意思呢？我们选择了颜色替换工具，那不连续的状态下，把这个画笔调得足够大，我们这时候呢，把画笔的中心放在第一块颜色上，然后来给这块颜色来替换。现在前景色是这个浅蓝色，我们给它点一下来替换。这个时候颜色替换了，第一块颜色呢被换掉了，那么第二块颜色呢，处于画笔的这个大小的范围内，这一部分呢也实现了颜色的替换这个不连续，也就是说这3个色块之间并没有相连，但是呢也可以受到这个替换工具的影响只要在这个画笔的范围内。好，返回一下，如果我们选择连续，那么连续呢，它就是只是来影响连续的像素范围你画笔扩得再大，如果它不连，那也没招。那比如说现在还是在这个第一块这个颜色上点一下，第一块被替换了，那第二块呢不受影响。那我这个画笔大小很大，完全是可以影响到第二块的覆盖到第二块这个范围了，但是呢第二块没有受到影响。那这就是连续，它只对连续的颜色能够产生这个画笔范围内的一个整体的替换颜色。比如说右边这块是明显很明显它是连续的，那这个时候你使用连续这个你点一下，那这个肯定就一点问题都没有这个画笔大小，它这个大小覆盖到什么地步，就可以把这个颜色呢都能替换掉。那最后这里还有查找边缘，那使用查找边缘这个选项，那这个也不用多说了，就是替换颜色的时候呢，对于边缘就可以来实现一个强化的作用比如说把这个容差值降低一点替换这个一系列颜色，那这个时候呢，它会对边缘部分呢，那它对于边缘的部分呢有一定程度的锐化。那当然这个在这里呢差距也非常的小，效果也不是特别的明显这个遇到的情况也很少。在这个工具组里面最下方这个有混合器画笔工具，那么这个工具它就可以来控制颜料的干湿这个混合这方面的特性。那利用它的功能呢，就可以绘制出非常自然的颜色混合的这种笔触。选择了混合器画笔工具，那接下来再来看后边这个框里，这叫做当前画笔载入。什么是画笔载入呢？也就是当前画笔上的内容。我们看这里有下拉菜单，点击下拉菜单来看这里有载入画笔、清理画笔还可以选择只载入纯色。那我们可以来选择只载入纯色选择纯色，然后点击中间的区域，这样呢来选择一个颜色。比如说我就在这个画面上，然后呢我绘制颜色，比如就红色吧，选择一块红色，点击确定。如果我们现在把这个按钮呢关闭掉，现在是激活的状态，我把它关闭掉，大家看这个载入里面就没有颜色了它这个画笔呢可能就变成一个纯混合型的画笔了，不载入颜色。选择它就可以载入当前颜色。后面这一个呢叫做清理画笔，那这个又是什么意思？咱们画过画的同学，尤其画过这个水粉或者是画过水彩包括画油画都是这个道理。如果我们需要来画一块新的颜色的时候呢，我们要清洗一下画笔，因为画笔可能当前有这个上一次画的一些颜色，比如我画了半天红色，我接下来我要画白色了，
这个时候呢，我得把这个红颜料呢把它洗干净、洗掉、去掉，然后呢再去选择白颜料，就是这个意思。那么这个按钮呢就是这个意思，就是要清洗一下画笔。然后现在就来画一下，我们来看一下。选择好了画笔，好，我们来看一下在不清理的时候是什么样的。我们先把这个清理这个按钮呢关掉啊，就在这个水壶上吧，从这儿从上到下画一笔。哎，画了这一笔，大家看，放大点看一下，这个感觉这是像是比较湿的颜色的混合。大家看，我这是从上面到下面画的，这个里面呢稍稍的有那么一点红色，因为这是湿润的画笔，载入那个红色呢就非常的淡了。那在画笔结束的时候呢，结束在了黄色的区域，这样这块有一些黄颜色。那我们在真实绘画的时候，如果画面上这块有一块黄颜色，那画笔呢就会沾上这块黄颜色，画下一笔的时候，画笔上呢就会沾染一些黄颜色。咱们现在可以来试一试啊，在红的地方我们来画下一笔，再来一下。哎，大家看这一笔里面是不是就带上了这样一溜黄的颜色？那这块颜色呢其实就从上面沾过来的。返回一下，把这个清洗这个按钮呢打开，在这个清洗模式下，我们同样一模一样的画一下，从这边来一下，哎，一笔落在这个黄颜色上，然后再在下面来一下，那这个时候下面就不再沾染这个黄颜色了。刚才画了画两笔，大家已经感觉到这个笔触啊是很神奇的，它可以来自动的混合这个颜色。那么如何来具体调节混合的这个参数呢？这颜料的干湿程度呢？在这个下拉菜单里面可以选择一些预设的值。好，我们来详细看一下后面几个参数，其实大家呢就是自己来调节一下，看看有什么变化啊，用熟练了就都知道了啊，这个也不是什么特别难的东西。那这个潮湿就是从画布上来拾取颜色这个油彩的这个量，100%呢，这代表着画布上这些颜色呢非常的潮湿，就是特别容易来混合来融合。载入就是来设置画笔上这个油彩的量，就是这块红颜色的这个载入值是多少，而后面的混合这设置颜色混合的比例，100%，那就是对画布上的这个影响呢是非常大的。那颜料不潮湿啊，也就无所谓混合了，这样画上去呢，那就是干颜料。所以说这个工具呢很简单，但是呢非常的实用。如果不想调节潮湿载入混合的参数呢，其实下拉菜单里面这些预设值呢也是绝对的够用了，我们选择预设的东西呢就可以来画了。比如说在现有的一张美术作品上，可以来把它改成非常艺术化的效果，比如说用比较潮湿的画笔啊，来给它进行涂抹啊，以这种不同的这样的笔触呢来进行涂抹，再或者选择不同的干湿程度，更湿。那这些涂抹出来的效果呢也是非常有意思的，比如我涂一个这种转圈的画，用这种笔触呢给它弄出来一种类似于印象派的感觉啊，一种不是写实的，但是呢朦朦胧胧的感觉。最后画成了这样啊，这感觉也挺有意思的。那只要你有想象力，只要你能耐心的做下去啊，这肯定能做出点东西出来的。那么好的，这一节课呢就到这儿，咱们下节再见。